就是咱邀请一位真介意咱台湾传统的手工艺一个学生，伊号做梁文，伊今仔日想要来分享春仔花，还佫有甜花的一寡手工艺。嘿，好，咱来欢迎梁文。大家好，我是梁文。你好，我小可紧张。不要紧。你讲有画面？应该是等者要分享画面。有，好，等你走。有啊有。有。安尼讲看有？无真是有，抑搁还袂全因无。好。哦，安尼有哦，安尼有啊。嘿。这其实是我高中3年的时阵，我即摆拄啊毕业，高中毕业啊，这是我伫咧高中3年的时阵的报告，啊摕来用安尼，这就是我3年来做的代志。对，我真正就紧张的。这是我的题目，就是急死甜梦春仔花。甲我我等下会解说讲春仔花是啥物，甜花又阁是啥物安尼。就是因为我是108课纲的时阵入去学校的，所以阮有一个物件叫做自主学习，就是你爱家己找一个物件来做安尼。这就是我春仔花，就是我高中的时阵的自主学习。对，我因为这简报是我伫咧学校用国语报告的时阵做的，所以有即寡词是用国语写的。毋过我等下会叫顶悬写甜花的，拢会叫做春仔花，就是伊其实是共一款物件，伊拢是用线甲纸甲铁线做起来的花，所以伊叫春仔花，嘛叫甜花。伊是一种以早伫咧结婚的时阵，新娘仔阁有查某的迄叫啥？就是查某的家眷会滴的花。伊是用线去用纸甲铁丝组成的。对，就是每一种花拢有无共款的意义。啥物意义等下会讲。伊阁有别个名，伊伫咧北部的客家，伊叫线花。葫芦就是叫春仔花。伫咧金门阁有另外一种。伊无共款的叫做菊花。伊是一个，就是除了讲伊是一个结婚的时阵用的花，伊嘛会使，就是伫咧客家的所在，因会家己做种足侪蕊花，用玻璃家己用起来，放伫咧生命桌顶的桌边甲正面，安尼。因嘛会放伫咧，就是囡仔的帽仔顶悬，抑阁有钉。钉就是有添丁的意思，抑阁有足侪所在拢会用到伊。这就是传统的春仔花，有12支春仔花。小可看一下，等下我会解说讲因代表啥物人，是啥物人会使用的。就像姑是代表讲是祖母甲母亲会使伫，禄是母亲，就是福禄相传甲福寿相传的意思。九六就是多子多孙，就是
较贤生囝的意思。啊，梅花的梅甲梅人的梅共音，所以伊是梅人婆会伫的花。啊，其他的花拢是一般的旅馆会使伫的。哦，五福花较特别，是因为就是阿舅伫咧传统的社会内底，伊是较特别的身份，所以阿婶甲舅妈，阿婶是会就是会有特别的花，就是五福花。啊，百合花是因为即马现代有足侪人无爱生囝，所以伊是叫的意思是变年学户安尼。康乃馨嘛是较近的时阵会用的花。啊，安那伯伯讲伊是查某诶，厝内底人也是查甫诶，厝内底人就是看伊诶色是用红色也是粉红仔色，就是这是过程。过程一开始就是摕纸，伊是较厚诶死卡子，啊先甲需要诶画起来，啊，甲伊加掉，然后就是分线，就是因为阮的线有诶毋是直接就是一股线，啊有诶是3股也是4股，所以大家伊分开变做一股一股才来用，安尼用起来花会较水较平安尼。然后就是起头，就是先甲线固定伫咧铁丝顶悬，啊再甲纸放咧顶悬，啊就开始缠。啊了后拢总用完了后，再甲白胶，我毋知影白胶的台语安怎念，就是甲白胶掺一寡水，莫互伊伤过黏，啊再甲伊用伫咧壁面，然后就完成一个花瓣，对，就是开始一直做共款的动作。这影片应该无法度用。我毋知恁遐敢看有影片？有。就这是起头的动作，就是一开始先甲线用去你铁丝顶悬，固定伫咧铁丝顶悬，了后加好的纸放伫顶悬，啊，这时阵会有一个三角形，再甲放伫三角形顶悬，啊，再甲三角形用起来。先倒退，啊，搁往前，安尼就差不多煞。啊，这嘛是共款的动作，但是是已经完成一片花蕊，啊，再换后一个。就是较困难的所在，是因为线会一直去勾着头前的铁丝，甲拄则共款的动作，就一直安尼用落去。啊，这是接线，就是线用到一半无线，爱接新的线。就是将两条线用做伙，还佫放伫咧铁丝甲铁丝放做伙，然后就继续。其实甜花就是一直用
同一个动作，所以手会麻，就是安尼。这是用白胶，就是家己用伫咧壁面。哦，壁面的意思就是有气息的迄边叫做壁面。为什么要用？就是因为要互伊莫散去，就是线莫散去，就会。若是散去内底就会白白，就无好看安尼。家己放互焦就会使家己用作花。这是锁匙，用药啊，不是药啊，叶啊。一片叶啊，差不多。这个应该是15分钟的锁匙。对。就煞。这是就是我为一开始10年仔的时阵，我是伫咧网络顶管学，11年仔的时阵，我就开始找老师，学花，就一直继续家己学，伫咧12年仔的时阵，我就开始学较高阶的花，然后我就搁转去学传统的12支的花，但是就是即摆我学着的物件，等下互恁看一下，就是初阶的意思就是，一开始的较简单的花形，中间是因为伊就是伊若是用到中间遮线会为遮溜落来，若是溜落来就无好看，所以要安怎互伊莫溜落来，就是较困难，所以伊是中阶，高阶嘛是共款的意思。这是我10年仔时阵伫咧网络顶悬学的时阵的作品。其实我一开始是要做细菌子，就是梅兰竹鱼，但是后来无做成功，就是红色的迄是菊花，蓝色的迄个是兰花，顶悬迄个是蝶仔，但是真正是无介成。这是11年仔的时阵我学的花，下骹毋是全部的拢是梅花，就是一开始学的迄个就是梅花。恁若是有看到下骹的叶顶悬有金色的迄叫做带尖，就是甲金色的纸放伫咧内底，互伊出来一寡寡，就是叫带尖。这是边仔一个是我伫咧学校，就是成果展的时阵用的一个小电链，是因为迄时阵伫咧上《桃花源记》虽然是梅花，但是我就甲伊用做是《桃花源记》的模样安尼。这是我11年仔的时阵学的，红色的迄个是百合花，较细的迄个是石榴，这个是兰花，我袂晓念兰花的台语，我记就是兰花。兰花。
很难很难，意义很难。对，这咱联会是我伫咧疫情的时阵，伫咧厝诶才完成诶。我开足这时间的，对。啊，这个是11年仔的时阵我家己做诶。有人讲足像牡丹花，毋过我讲这是芍药，对。就是无共款的角度。哦，这是我伫咧报告的时阵诶问题，就是因为一开始技术无好，啊，若是技术无好，若是做了无好，就感觉心情就无好，所以就无法度做出足水的作品。啊，后来是因为我需要报告，所以需要翕相，但是因为时间伤长，我本来是讲我要录影，但是因为时间伤长，所以后来我就甲伊用做讲用翕相的，对。啊，这是我诶作品集啊，叫做《吉斯甜嘛》。你若是伫咧 FB 也是伫咧 IG 拢会使查即个名，就会使看到我诶其他诶作品。对，这差不多就是我诶报告。煞，谢谢，多谢。感谢梁文的分享，真精彩嘞吼。好，啊，煞会差不多咱用5-6分钟的时间，会当来甲梁文问问题，吼。啊，所以即摆大家若有啥物问题，拢会当随时讲出来甲问，吼。好，啊，敢有人想要问梁文啥物问题？我来问。好，请讲。真感谢你即个报告。请问你拄仔讲的种，这是属于你讲恁的自主学习的一部分嘛？吼。对。对，第讲即个自主学习，敢会当甲阮介绍者？因为我无读迄个，我已经无做学生足久啊，毋知伊是啥物款的制度。啊，第二就是讲，你感觉讲伫即个过程内底，对你来讲上个宝贵的经验是啥？我先回答头一个问题，啊，第二个问题搁互我想一下。就是头一个问题，就是阮即马是讲，就是高中1年甲2年，就是10年啊甲11年啊的时阵，会有一个课叫做自主学习，就是你需要伫咧即个时间内底找一个你家己的题目。啊，去做一件代志，譬如讲，若是有人，我想，若是有人讲伊要读英文，伊就是在这段时间的时阵，伊就写一个计划，讲我即个学期我要读到啥物程度，我要读几本册，也是我即马要有希望会有啥物成果伫咧。即个学期结束的时阵，差不多应该是安尼。像我就是我伫咧10年啊诶后壁，迄个学期的时阵，我就决定讲我要做即个物件，啊，我就伫咧迄时阵，我就家己写计划，讲我要做啥物物件啊，但是嘛有人是。每一个学期拢改变伊的主题。好。对，啊，嘛有人是，就是到3年仔的时阵，才完全拢是用一个题目安尼。有人用这个去申请大学。好。啊，第二个问题。我想一个，就是因为迄时阵，就是我厝里拄着足侪代志，心情无好啊，所以迄时阵我压力嘛真大，就是伫学校压力真大，有足侪报告，搁要
用即个物件，所以我感觉即个物件是会使互我心会较静落来，会使个甲情感一个寄托。嗯哼，伫咧迄个阶段的我是安尼。嗯哼，哇，甲你拍谱啊！谢谢，多谢。好，多谢。好，OK，安尼再来讲，佫有其他人想要问问题？阿姨先讲。我想要问讲，迄当阵仔是安怎会想要开始接触春仔花？我真好奇即件代志，因为是毋是？敢是你感觉伊真水，还是讲你做诶过程，看人做诶过程，还是安怎？我真好奇即件代志。好，就是因为我厝里住伫咧团结中心边啊，若是有宜兰人应该会知影，团结中心就是一个绝对传统诶物件诶所在，所以我一直有伫咧，因为伊有一间店叫做东方禅，就是卖春仔花诶。啊，我就一直看着，我就感觉足水诶。啊，因为迄时阵我就是一个新诶环境，我根本就毋知我要创啥。啊，所以我就去网络顶悬看影片，我就想讲，伊诶材料像纸甲线，佮有铁线，应该是无贵吧？无像啥物用金仔诶啊，用铜迄种物件会足开钱安尼。啊，若是木工嘛，需要用足侪钱去买材料，啊，这看起来应该是较卖，所以我就是讲，啊，无就来用这，啊，就一开始是安尼啊。我细汉的时阵，我嘛有就是看因滴迄花足水的，就是两个，就是一个感觉物件较便宜，啊，另外就是感觉足水的，差不多就是安尼。哇！安尼，我感觉你做诶足水诶，敢有甲摕去卖，会使摕去卖，应该有人足想要爱你诶即个作品诶呢。我即马无法度，就是就是我有卖过，但是迄是就是成本都拢无够诶。对，所以你若是想要爱，会使找我，但是我无法度即马做一个作品，安尼卖安尼，你会使甲找我订，啊，我就甲你讲差不多爱偌济时间安尼。主要是时间的成本，还是迄个时间的成本。哦，好。像我做迄红色的迄种大蕊的迄种花，若是3层，就差不多爱5点钟。哇！对。哇，用到救金无？那一直用着，对，还好。哇，足够诶，做甲足有路诶呢。你配合诶。哎呀，袂歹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留互贝德，刚刚头拄有举手诶款吼。我想要请问讲，就是你身躯边诶人，佮有恁厝内诶人，因听到你咧学即个传统诶手路诶时阵，因诶反应是啥物款？因敢有感觉你足够，还是因一开始有反对？我无经过反对的迄个时间，因是就是讲你着去做啊，就是无。一开始是因为我有足长的一段开始的时间是伫咧处理，就是迄时阵疫情，就是有足长的时间拢是伫咧处理，所以我拢是伫咧处理家己做安尼。因为阮厝的人嘛知影春仔花，就是伫我还未开始做即个物件的时阵，因就知影春仔花，所以应该是讲，就是嘛会甲我学了讲，你做物仔足水安尼。我足感谢我的处理的人。
哇，无简单，足熬诶。真好真好。好，安尼以上先感谢梁云的分享啦吼。啊，最后若是大家佫有啥物问题，拢会当留来甲甲问吼，还是去伊的迄个袂重要吼，敢是迄个 IG 嘛。拢会使，恁着读细思长谋急死甜嘛。嘿，所以会当去伊的迄个口罩看觅吼。好，就感谢梁云的分享。